有件事情我要问清楚，他有没有关注事情？有个老外和他相处1年之后死，应该是心脏麻痹吧。如果这是母质，这是灵验试纸，这样你倒下来看，像不像一个小孩子的手？听我说，不要动。怎么了？千万不可以转头。为什么这样随便看？你从来没有看过他这样啊！木头鸡。出现了。